大王哥走了，抛下他心爱的女人长月和没出生的孩子走了。记得那是个秋天，孩子出生了，长月含着眼泪为孩子起了个名叫刘根儿。长月是大王哥从南海娶回来的女人，她说话、走路、穿戴，甚至连干活都透着南方女人的精细。走海人都说大王哥娶了个天仙。海，那边还是海，风里浪里闯荡，生和死，走海人伸手就能摸得着。嫁了走海人，女人的心就变成了两半，一半是恐惧的等待，另一半就是活着。长月嫂子就是在这茫茫夜海中活着的女人，苦女人。你怎么也跟他们一样啊？还叫我老板，生分。老板就是老板，我哪能乱了规矩啊？哎，行行，老板就老板，好吧。那个，说个正事啊。刘根儿该上学了吧？嗯。我看呐，还是送到县城学校吧，那儿老师学问大，环境还好。县里学校，我哪掏得起那学费呀？学费的事儿你不用愁，不有我呢吗？不，不行。这是2万，你先拿着，给刘根先报上名。没事儿，以后的学费我再给你。嗯，好啊。这钱我不能要，这钱扎手。越来越不像话了啊！这大白天的，还在咱们船厂。你就跟他拉拉扯扯的，大小咱也是个老板，
你让我这脸往哪儿搁呀？你是不是又想跟我离婚呢？啊？你说什么呢？你要是觉得过得不舒服，咱赶紧离，好啊？你整个一盐碱地的，连个娃你都生不出来，还是……老公，你怎么老是听我话呀？让我说什么你都不听。哦，哎，脏得像个小泥猴，走喽，洗个澡。哎，别闹！哎，来洗澡了。哎哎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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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叔叔给你打点心脏啊。哎，刘根啊，叔叔问你。叔叔给你当爸，你愿不愿意、啊？叔不能变成哥，咋能变成爸呀？那能啊！咋变？只要啊，叔叔跟你妈妈成亲，叔叔就变成你爸爸了，懂不？不懂，我妈让我叫你三叫哥。别瞎叫，叔叔就是叔叔，咋能变成哥呢？你妈呀、啊，是怕我缠着她，没听你妈的。啥叫缠啊？缠呐、啊，缠。反正不能叫四六哥。四六哥，四六哥，四六哥，四六哥。饺子没了。哎，来了。这饺子就是好吃，我在船上根本吃不到，鱼虾都吃腻了，就想起你妈包的饺子。所以说，那就住我们家吧，我妈天天给你包饺子吃。好啊。这得问你妈愿不愿意。我妈咋会不愿意呢？她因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吃饱了，吃饱了，去你二姨家玩去吧。不，我要跟四六叔玩。妈不跟你说了吗？叫四六哥。四六哥，四六哥，四六哥。这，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怎么给我降了辈子？有啥话你就直说吧。四六，这么多年多亏你照顾我们娘俩。那是应该的，我欠你们娘俩的债。你谁也不欠。怎么不欠？大王哥是替我死的，这个我一辈子也忘不了。就算是那样，这么多年你也还清了。四六，你该成家了。是啊，成家。常年走船走海，在大海里飘来荡去的，想的最多的就是要成个家。不怕你笑话，我做梦都梦见成家了。畅月，这几年我一直等你开口说。四六，你别说了。不是，你让我把话说完。四六，你看看这个，你拿着看看，拿着。是我表妹，今年22岁，在那个县城罐头厂打工，她人品真的没得说。你看一眼，你看看，要是喜欢，我给她打个电话，你们俩见见，啊。你就那么怕我？怕我缠着你？怕我跟你成个家？四六，我是怕耽误你。我比你大6岁，还带着个孩子，我们俩真的不合适。这有什么不合适的？哪条法律规定女的比男的大6岁，那就不能成个家？不是法律，是人心。人心？那要讲人心，那就更适合了。大王哥是替我死的，我就应该一辈子照顾你们娘俩，要不然
我的心不安。四六，你别逼我，真要嫁给你，我心里也不安。是李奶奶。这谁害我？这是。哎，这小子真笨，去年就跟这儿给扎了一次，今年还来一次，够飞的。超宝兄弟，扎破了。那真邪了门了啊！那去年我来你们修山厂就扎一回，今天又扎一回，就在这儿。这好像我欠你们。去上点药吧。哎，走吧。哎，走走走。你认识我呀？都是走船的，有什么认不认识的？你叫什么名字？长月。长月，嫦娥的嫦，月亮的月。嘿，这名字挺好听的。看见没有？早就勾搭上了。别说话，别说话。什么时候事儿这是？孩子多大了？六岁多了，贪玩，我也管不住他。孩子都贪玩，他不在。不在。去他二姨家玩了。行了。哦，你鞋都穿了，我给你拿双新的吧。试试吧。嘿，打小正合适。这谁的鞋啊？啊，还是他爸的。那你男人是干啥的？走船的。几年前遇上大风暴，让桅杆给砸死了。啊，这鞋是新的，他没穿过。那你可太不容易了。这个家里要是没有男人，那就不像个家了。换上吧。四六，四六，干嘛？这长山港有一小寡妇正相好的，他每回见你送东西，不见你在那儿留宿啊？去。哎，小寡妇不用白不用，用了也白用。顺海，哎，哎，你们看，你们看，你们看，
生气了，四六真生气了，还。我告诉你啊，她是个好女人，别看她是个寡妇，她比任何女人都干净。你别跟她胡说八道。哥，干净干净干净，来来来，我们玩干净玩牌。你们就不好让我喝顿安生酒啊？那女人我知道，是大旺家的，我还喝过他们的喜酒呢。你该回船上去了吧？啊，下次来长山港加水，就到家里来坐坐。好，那咱这就算认识了，以后我该常来。你没事吧？啊，没事没事。哎，一个大男人扎一下脚，没啥事。其实我真的舍不得走，船在大洋里漂了几个月，没和女人说过话。不娶你，你说话算数？算数啊。那你不嫌弃刘根儿？不嫌弃。四六啊，嗯，你说要跟大旺家的提亲，你提了吗？他没同意。这个女人也够犟。四六啊，你别怪他，海边的女人说起来心里都有个数。你比她小，兴许她怕耽误你呀。她也这么说，我就不明白耽误什么了。我做梦都想跟她成个家，再说我还欠他们娘俩债呢，这个我不能忘了。你不忘大旺的救命之恩，这应该，应该。可你未必非得娶了她。娶了她才好心疼他娘俩嘛，不娶，那咋心疼啊？爱，真是说不清楚的事儿。直到今天，我也弄不明白长月为什么喜欢超宝。也许这就是爱，说不清楚的爱。长月嫂子是那种敢爱敢恨的人，她喜欢上谁就会为谁付出一切。我猜想超宝是一准答应了长月，什么都答应。
结婚，过好日子。盛海啊，哎，曹宝怎么还不回来？该回来了。曹宝，一晚上没回船，去哪儿了？九叔，遇见一个熟人，非要拉喝酒，喝多了。喝的再多，也不该耽误走船。是，我记着，记着。整了吗？整啥？这还能整啥？船一靠岸，看见女人的血，我的脑袋这撞鬼一边去！哎哎哎，整没整？走船了，走船了！司令师，哎，程玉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大旺家的。九叔，朝宝在吗？你要找朝宝？哎，给我干啥？朝宝，你怎么连个招呼都不打就走了呢？急着走船呢，你怎么找来了？你连个招呼都不打，我可不得找来吗？你找来干啥？我不是给你钱了吗？钱？什么钱呢？整整1000块钱，就压到你枕头底下，你不会看不见吧？我不是为了钱，你该知道的。那还有啥事儿啊？你说过的话，你都忘了吗？那我说啥了？你说过你会娶我，你说过你不嫌弃刘根的。我当啥事儿呢？那时候话能当真吗？你是走船的，说话敢不当真吗？你说过要娶，就一定要娶。对，就得娶，说话就得算数。朝宝这回顺出事来了吧？是，放什么狗臭屁，滚一边去吧。程玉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朝宝，啊，你过来。你他妈混蛋的你！哎，九叔，九叔，我实在是忍不住了，住嘴！我问你一句话，你当真答应要娶她？九叔，那时候的话能当真吗？你答应没答应人家？嗯，答应了。九叔，那时候话他不能当真呐。那样的话，你敢不当真吗？嗯，不当真。把我的仓给他们娘俩住，听见没？别委屈了人家娘俩。来，快上船。我前想后想，左想右想，同样是女人，她比我多点什么呢？寡妇，盐碱地，哎呀，寡妇，寡妇人家还有个孩子呢，你有吗？哎，怎么就让她从我手心里跑了呢？你行了啊，跑就跑了吧。
别惦记了啊，惦记，他也回不来了。嗯嗯，不惦记他，我惦记你，你倒给我生个孩子啊。老公啊，大夫说了，今天又是正日子啊。又正日子了？哎，得得，正日子个屁正日子！哎呀，别来劲啊！有本事你今晚别碰我。行了行了，按了按了，那这儿，这儿，这这往下下下。哎，对对对，是这儿吗？哎，好好好。兄弟们哎哎哎，加把劲儿哎哎哎，鱼满仓哎哎哎，想媳妇儿哎哎哎，兄弟们哎哎哎，加把劲儿哎哎哎，鱼满仓哎哎哎，想媳妇儿哎哎哎，兄弟们哎哎哎。九叔，九叔，哎，都怪我，没能忍住。我本来想给他点钱也就算了，没想到他倒认真了。我知道出海之前，阿紫还送给我这个，他说能保佑我。我们俩都商量好了，秋天我们俩就结婚的。你心里要真有阿紫，就不会做出那亏心的事儿。九叔，这个事儿你可得出面，要是把她带到婆婆岛去，那阿紫……阿紫，你知不知道那女人是谁？谁啊？你真不知道？我真不知道，我就是在修缮厂认识她的。我只知道她是个小寡妇。你不知道还算好啊。她是谁呀？她是大旺的女人。大旺？就是救那四小宝子，你给我记着，咱走海人不能做出让人戳脊梁骨的事。大旺是咱走海人的这个，你睡了走海人的女人，你就得疼她，不然遭报应。傻哥哥哎，小妹妹哎，拜天地哎，入洞房哎，傻哥哥哎，小妹妹哎，拜天地哎。傻哥哥哎，傻妹妹哎，拜天地哎，程月，司令，有什么话就在外边说吧。程月，你和朝宝的事儿，我不在意。你有不对，但主要怨朝宝，他是个见女人走不动道的人。大伙都这么说，大伙真的都这么说。司令。大旺家的，九叔，你请进来吧。大旺家的，走海人不说废话。朝宝他处了个姑娘，还定了亲。他定了亲？我想问你一句实心的话，你是不是从心里认定了要嫁给朝宝？九叔，我已经是他的人了，他可以不认，但是我不能不认，要不然的话我再抽自己的脸。这话真切，走海人不能抽自己的脸。这女人在船上真晦气，三网就打这么的鱼。九叔也真是的，非让这女人留在船上，
这回超保美了，咱们惨了。你就是娶小寡妇的命，对吧？不算，不是，不是。再来一次，再来最后一次，再来一次还这样。你来，你来，你来。你看，背吧，背吧，就因为小寡妇害得哥几个一条羽毛没打着，对不对？对对。来来，玩牌。哎，哥几个，哥几个，我请大家伙喝酒，你帮我在九叔面前给我求求情。我求求你了，帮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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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你们这帮家伙，平常我怎么帮你们的？这时候撂挑子了，算什么哥们儿啊？来来，出来，你出，出，你出，快出！打上，完了，打上，完了。来，大家歇一歇吧，喝碗绿豆汤解解暑。天没黑，再睡一晚。好，来。程玉，程玉，你是不是因为我呀？哎，说话。程玉，你想让我死心，所以嫁给超宝，对吧？四六，我跟你说实话吧，一半是因为你。一半是因为我自己，我该成个家了。曹宝，他是个撑得起家的男人。常月，你过来一下。哎。把网收了。快收！好好拾掇拾掇，准备结婚。结婚？嗯，结婚。就说这怎么能行呢？这阿紫，给我闭嘴！早传的男人就应该一诺千金。你既然答应要娶，那就得娶。再说了。人家是实心实意的想跟你，你也不能委屈了人家娘俩呀。先在船上办个婚礼，等下了船再补办结婚证。就这么定了。不行，九叔，你凭什么给他们办婚礼？凭什么？朝宝会心疼他们娘俩吗？不会。你给他们办婚礼，就等于害了他们娘俩。曹宝长得比你壮实，撒网捕鱼比你强得多，还有他的年龄也比你合适。就凭这些，咋的？我都是那小寡妇惹的祸。住嘴！以后不许叫她小寡妇，叫嫂子。
哎，九叔，哎。喜字儿啊！田喜在干啥？儿子，妈给你找个新爸好不好？嗯，你也长大了，该学的走船了。妈给你找个新爸，带你走船。妈，新爸就是曹宝吗？嗯。哼，四小叔不演曹宝，四小叔生曹宝气，四小叔连饭都不吃了。哼！这男人啊，要一个女人好办，两个女人怎么睡啊？分着睡啊。分着睡，那他可够累的。我也累。来，喝。猫，不要，一扒完了又输，少宝五顿酒了啊！晚上你在小寡妇陪我们喝酒啊！我不想玩，你非让我玩，再来，再来，必须整齐了，再来你还输，占女人的手，逢赌必输。少说，来，哥几个，饮酒的好机会来了，来。是假的吧？特意给你包的。你要是饿坏了身体，我这个当姐的可心疼。死的时候，让我照顾你们娘俩，我答应，我点头答应。当时没有人在场，可天老爷眼睛不瞎，他看着我点头答应了。这叫什么？这叫对天发誓！我四六对天发誓了。说我还欠你们娘俩，就是不欠，单凭这个誓言，我也应该照顾你们娘俩一辈子。这几年，我没有一天不想着你们娘俩，没有一天不惦记着你们娘俩。每次出海，走到长山岗去你家，我就像回到自己家一样，喝口凉水，我这心里都是热乎乎的。程月，在我心里，在我心里，我早就把你当成我自己的女人，把小刘根当成我自己的儿子，我们三个人是一家人。可我不明白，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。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四六，我
常月，我爱你们娘儿俩。不幸，这是女人的不幸。依照我们当地的习俗，男人娶寡妇要在大海上举行婚礼，意思是让海龙王看管着这样的女人，杀着她的锐气，别再让男人遭不幸。可最不幸的人是我四六。嫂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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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嫂子。这婚事儿办得急，委屈你们俩了。不过，能在这船上结婚，让大海为你们证婚更好。往后啊，你们互相就疼着点，好好过日子吧。现在不比从前了，吃喝都不愁了，过日子图个啥？图的就是个心气儿。世海啊，倒酒。好嘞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长月，你想喝下这碗酒吗？我想喝。你喝下这碗酒，你会后悔一辈子的。我说过，我认。可我不认，我也不想让你认。四六，这是在婚礼上，你就是有一百个不愿意，你也不给闹他。闹他？我闹他。来，喝酒了，喝酒，喝酒，结婚，我结婚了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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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九叔，来，喝酒了，这事儿，喝酒，你坐着，喝酒，结婚，算了，你坐下，我结婚了，盛海啊，把他弄走，别碰我，别拉我，结婚了，别碰我，别碰我，结婚，认识。这个四六，瞎闹的。来，喝了。算是交心酒，你喝不了啊，朝宝提喝。这两碗酒，一滴都不能剩下。我喝。超宝，喝！大伙都等着你呢，喝！还让我求你啊，喝！这酒我不能喝，我这就算结婚了，就算娶老婆了，我还没怎么着呢，这孩子就那么大了。哎，待一会儿都看看，都看看，他拿眼睛还瞪我呢，还瞪。超宝，你闹腾啥？你是不是觉得人家是个寡妇，还带个孩子？你就可以糊弄了，这不行，这不行！我年轻的时候啊，也答应过要娶人家，可没娶。
那女人是菊花岛的，叫阿姑，害得人家投了海。大冬天的投了海。这事儿过去都几十年了，可一直压着我心里头，想起来我这后脊梁骨都发麻，冷飕飕的，就像受了风寒。超宝啊，咋的？你还要学我吗？心情不好，少惹我。我惹你怎么？我惹你怎么？我滚犊子！你给我，你打！你给我，你打！给我！对我这样，为什么要对我这样？大王哥，大王哥，曹宝，我们回船舱吧。曹宝，外面风大，回去吧。常玉，咱俩好好说说。我想清楚，这个婚结的不算数，我不能跟你结婚。你说过的话不算，那结了的婚也不算吗？我以为你是个寡妇，带着孩子不容易。再说了，我还没想到你是大旺的女人。我看走眼了，我给你认错。我不要你认错。我再给你2000块钱，加上上一次的，一共3000。我图的不是钱。船到下一个码头加水的时候，你下去回家吧。超宝，我都已经嫁给你了，你还让我往哪儿去啊？这是2000块钱，你拿着吧。曹宝，你躲开，让我走。走，我算我求你了，你让我走吧。我告诉你吧，我秋天就要结婚了。有一个叫阿紫的姑娘在婆婆岛等我，她把结婚用的铺盖都准备好了。
你就成全我吧。那九叔说的都是真的了？真的，没有半句假话。哭了，你别哭，别哭。我没哭，我真没哭。你该高兴，为你和我，我们两个。思良，我娶你，他不娶我娶，真的我娶，你别哭啊，你放心，我有能力照顾你们娘俩，真的，我有能力。思良，别喝了，你别喝了，你别喝了。思良。心里全明白，我还想喝。我还想喝。
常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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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常玉。常月呢？常月呢？常月呢？叫什么叫？他走了，他带着小刘根搭便船回家了。他还把钱全还给我，他这一还钱，我倒觉得我欠他的。这个女人，你混蛋！你也算个男人，伤了那样的女人，你一辈子得不到安生。好，好啊，常月，回来就好啊。这么说吧，常月，其实咱俩都互相喜欢对方，就差那么层窗户纸没捅破，是吧？其实咱们都拉不下来那张脸，是吧？郝安，我最瞧不起没情没义的男人。没情没义？常月，你说这话可太让我心寒了。这么多年我对你怎么样，你应该心里有数啊。你别对我啊，你对来凤，她才是你老婆。行行行行，你别说了行不行？我知道你下边要说什么，是吧？我手里有俩臭钱烧的我，是吧？哎，我什么都不是，我陈世美行了我。人活着就没劲。四六，就留在这儿了，再也不走了。四六，一会儿跟我一起去趟城里吧。去见见我表妹，你要是不中意她，我再给你找。我谁也不见，我心里已经有人了。再见别人，我连我自己都对不起。妈，我不让四爷叔走，四爷叔就住咱家。刘哥，大人说话小孩别插嘴，去吧去。四六，我不能留你。这个我已经想到了，我不会赖在你家。
我呀，租个门脸房，准备啊，开个理发店。你不回婆婆岛了？不回了。我要多赚点钱，供小刘根上学，让你们娘俩过得乐乐呵呵的。你现在不愿意嫁给我，总有一天你会愿意嫁。不信呢，咱们就走着看。这两天没下船，琢磨过来了吗？就说这几天我这后脊梁骨一阵阵发麻，冷飕飕的，闭上眼睛就是赏月，睁开眼睛还是赏月。那滋味我尝过，不好受。小宝子，是男人就得扛得住事儿。郝安又打你了。长月，要不你就答应他吧。答应什么？只要他不跟我离婚，我就不管你们的事情。你疯了？想透了。其实这也没什么，现在的有钱男人哪个不在外边养小的，不和老婆离婚，就算是好男人了。郝安这些年，除了心里一直惦记着你，还真没对别的女人动过什么心思。来凤，你可真够笨的，给你个男人你都守不住，你怎么当老板娘的？那你让我怎么办？我不能每天都跟他打吧？只有打打闹闹才能守住男人啊。只要他不跟我离婚，我认了。你认我可不认。郝安我了解，这几年他是有钱了，老想圆以前的梦。可我知道，他是不会踏踏实实和我过日子的。你走的这些天，我常常想起我们小时候，我、郝安经常在一起。来凤，长月，说什么呢你们？郝安，你打老婆算什么本事？来凤可是为你活的女人。是是。哎，长月，我听说四六开了个理发馆，你知道吧？知道。怎么了？那他不走了，就留这儿了？不走了，留这儿了。只要不犯法，他干什么不行啊？郝安，郝安，哎，小刘根，你跑，你跑，你跑！哎，剪头去，坐。差一点就剪完了嘛，啊！就差一点啊，就亮一点，哎，别动，哎，哎，好嘞。叔叔，你咋啥都会呀？是啊，叔叔啊是个男人，这男人呐就应该什么都会，
知道不？对，我爱叠飞机。我啊，会刻小人儿。那你教我刻小人。那你教我叠飞机。那你教我刻小人。刘科长，去回家去，讲完了。行啊你，啊，又会跑船，又会理发，还会刻小人儿，真有本事啊你！本事大着呢。我是不会跑船呐，不过你知道我是谁吧？啊？我知道我是谁。嘿嘿，我可不是欺负你啊，长山岗这地儿你就别待了。该回哪儿回哪儿去，知道吗？以后常月他们娘俩就不用你照顾了，有我了，是吧？你开这理发店花多少钱，我加倍给你，说个数。哎哎哎哎！说句话呀你啊，能不能说句话？问你话呢，你能不能说句话呀？啊？呀，常月来了。没事，我就是找四六给我理个发，剪刀还坏。哎，哎，来了。哎呀，你看，四六，你还是回去吧。啊，你留在这儿会有麻烦的。你要是受了什么委屈，我这心里也不好受。走吧，回婆婆岛去啊！我说了，我不会回去。你放心，郝安他吓不到我。走，叔叔带你刻小人儿。哎，来，哎，老公，嗯，你今天去找那个四六了吧？啊，怎么了？你要赶人走啊？就我这身份，吓也把他吓跑了。人家俩人挺好的啊。你别说，小子挺有才。放在眼里呀，这是。哎呀，我这头发。哎哎哎哎，兄弟，我没别的意思啊，我就是送剪刀给你。兄弟，兄弟，那什么，你把放边上，要不？老哥，我想跟你说两句心里话，真的，你听着吗？听着呢。唐月儿吧，他跟刘哥他爸结婚，哎呀，我哭了。当时我一个人划着山板出海，十多天我都没回来，别人都以为我死了呢，我也真想死了算了。哎呀，回来以后。这不就跟来凤结婚了，还是长月做的美。再后来我就开了这个修船厂，再后来就是刘根他爸出事儿，撇下他们娘俩。哎呀，你说这事儿要是放在你身上，
你怎么做呀？这人活着不能什么都是你的。不是，我就想娶她。我，你看我现在我是要钱有钱，要名有名，可我就是没得到我真正想要的。我，那也不能吃着碗里看着锅里的，别人都行，长月不行。不是，哎，兄弟，你说一说，你跟长月现在到底怎么回事呢？你，我也没别的想法啊，我就是想娶她。好，行了，我给你收拾收拾头。哎，别，我别地儿讲我。阿紫，回去。朝宝，我等了你这么多天，就是为了等这句话吗？你到底还想不想跟我结婚了？回家吧。你再说一遍。回家。结婚的时候给哥几个带个信儿啊，到时候喝喜酒吧。哎，再见。再见。哎，常月，哎，常月，你听我说。知道你心里别扭、记恨我、怨我，可我想好了，也想明白，这婚我已经退了，我来就是想跟你好好过日子，不会再有别的女人，就疼你一个人。我知道我这个人很混，做了很多混账事儿，可我现在是真心的。超越，你什么时候让我进门，我就什么时候来。
朝宝，我知道你今天找我是为了长月。咱俩不是说好了吗？除了喝酒，不提长月。不提长月，咱俩没话说。好，那你说吧。你把他给伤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伤他就等于伤了我。这女人又不是你捏的，我不管是不是你做的，反正女人不能伤，伤女人，那算什么男人？混蛋男人，混！你还没混过吧？你混了之后，你就会知道什么是女人，什么是真正的好女人。六哥，把这个给你四六哥送去。妈是四叔，我就惯了。四六哥，记住了啊，小心点。这事现在不很正常吗？你要跟我好，我马上跟来凤离婚，怎么样？就算你离了婚，我也不会嫁给你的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你怎么就不能嫁给我呢？你是来凤的男人，你走吧，我再不想在我们家见到你。行，长月，你心够狠。不是我心狠，是我做人的本分不敢丢。走吧。别过来，我手上可有刀。好，有刀好。你杀了我，杀了我啊！你别过来，来啊！别过来，放开！放开！我警告过他，我警告过他。四六，你走吧，啊，带着小六哥走，走得越远越好。我不，我不。他死在我家，我横竖脱不了关系。你带着六哥走，啊，
带着刘哥走。我不，我不，听我的，我不，走，我不走。温丽亚说，温丽亚说，走啊你！我走。小鱼哥来了，别让他看见，快走啊你！快走！长月，长月，快快带他走，快带他走。啥事儿？杀人了！杀人了！在这儿别动啊！我不，我要跟着你走。刘根儿，听话。干什么？好汉死在我手上，你们把他放了。真新鲜，还有抢着偿命的。走到公安局说清楚去。吃饭吧，你做的饭不好吃。吃肉不好吃的。等我妈。哎，吃两口，吃两口。不是，咱吃完饭你妈就来了啊！来来来，快快快！不是，那你不吃我吃了。反正我不吃。可香了，再吃一个。管你啊！我不让你，不是，我喊我，妈，妈，刘根，妈，刘根，不相信，妈，刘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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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刘根，妈，刘根，妈，刘根。我就知道你会没事儿的，回来就好。我问过警察了，警察说四六是过失伤人，至少得判3年。这个司令
常月，我带着你和孩子，咱们出海打鱼，打他三年鱼，把四六的损失啊，全给他补回来。这世界上很多事儿，不是钱能补偿的。那你说咋办？四六是为了我，我要等他。四六说过，做梦都想跟我成个家。我一直以为四六太年轻，经不住事儿，扛不起这个家。可是我错了。四六是个男人，我要等他回来，跟他成个家。有了家，就什么都不怕了。长月走了，他带着小刘根走了，离开了这个把他的生命碾成了碎片的地方。有人说他回到了南海的家乡，也有人说他嫁给了朝宝，还有人说他去了没人认识他的地方。我该怎么办？我到哪儿去找他们娘俩？我该去找吗？他像浮云一样，连句话都不留就走了。也许他根本不想让我找他，也许他今天生活得很幸福，可我就是忘不了他们娘俩。和他们娘俩在一起时，那是我最快乐的日子，一切都没有了，走了。我四六把我的爱丢了。